你呀，太爱惜你自己的乌纱帽。精彩继续。你走了这么多天，一点进展都没有，该用的招我们都使了，就是凿不开这个欧阳金的嘴啊。欧阳金这个人物其实也不简单，他聪明果断，能力出众，唯独就是思想太狭隘，没有大局观。除此之外还有个比较明显的弱点，那就是吃软不吃硬。经过多次审讯，侯亮平终于找到突破口，那就是打感情牌，慢慢的瓦解了他的心理防线。下面我们一边梳理剧情，一边分析下欧阳金行长的性格特点。那是个星期天的早晨，李达康浑身上下都是泥，身上背了一袋海蛎子，他说他挖了一晚上，只因为听说我喜欢吃。其实刚开始的时候我对他还是挺满意的，家务活他都全包了，工资上交。虽然这个人有时候挺无趣的，但是我觉得只要对我好，我也不会计较什么了，你说是吧？只要他们心里有我们，什么缺点我们都可以容忍。这心里有也不一定非要表达出来吧，这得等关键时候啊。什么就关键时候啊？爱情当然要表达出来，哪有那么多关键时候。实在审不出来什么，侯亮平就让他们随便聊，结果欧阳菁就回忆起跟李达康谈恋爱的过程，之后讨论点就出现分歧。周正作为男人发言说，爱需要在关键时刻才会表达，这句话很微妙，他表面是在替男同胞说话，实际上是暗指李达康。这里先不点破，看到最后我不用解释，大家就会自然明了什么才是这个关键时刻，而且李达康做到了。我有个弟弟比我小八岁，他那年大学毕业就想通过李达康找一个好点的工作，也就一句话的事儿，可是他就是不帮这个忙。然后你就对他失望了？我对他真是太失望了，那是我的亲弟弟，他都不帮这个忙，他真是太自私了。在话中能听出来他对李达康的意见很大，不仅仅是在生活中，就连对方做人做事的风格也很反感，说的通俗点就是三观不合。比如欧阳靖的亲弟弟想在机关单位谋个差事，李达康当年身为省委书记的秘书就一句话的事儿，结果闹了几个月就是不给。不仅如此，连欧阳靖身边的朋友还有他本人老家的亲戚也都有所防备，生怕别人沾染到他的官服。由此欧阳靖得出结论，李达康不近人情，除了做官谁也不爱。其实不光是对我们娘家，对我那些朋友，就是对他们家的亲戚，他也是什么忙都不帮的。这应该理解，李达康书记啊，这是坚持原则。什么坚持原则呀？他是太爱惜他的羽毛了。这真是悖论，我敢肯定大部分的人都不喜欢李达康。从做人来讲吧，他太无情，只爱惜自己的羽毛。可从做官的方面讲呢，他又是个清官好官。因为如果你只普惠家人，就很难做到普惠天下。中国呀，就是个人情社会，这样的清官反而不受待见。你看老百姓出了事儿吧，个个都要去找包青天，但是你生活当中呢，
有个包拯，有个海瑞这样的清官在自己身边，反而就不喜欢了哟。我们来扩展一下这段话，大家就能更好的理解。陆处长说，老百姓出了事儿，希望有包拯这样的好官，可当身边出现了这样的官，却又不喜欢了。如果拿剧中的人物举例的话，前半句说的是李达康，后半句说的就是祁同伟。同样的都是高官，都大权在握，底层人民对他们却有着比较复杂的亲疏关系。举两个简单的例子，身为老百姓，如果不公正发生在自己的身上，或者说贪官徇私枉法吞了自己的血汗钱，当然就希望有李达康这样的官为自己主持公道。可还有一种情况，同样是身为老百姓，如果被世俗的麻烦事缠得脱不开身，甚至是吃官司，这时候就又希望能得到权力的庇护，或者是借助特权解决掉这些麻烦，只顾着自己能顺利过关，而不关心他人的死活。这就需要有祁同伟这样的官为自己开路。这乍一听感觉李达康和祁同伟正邪对立，那有良知的人都会选择正义的一方。不要着急下决定，我们把这两种人放在现实中来看，就会立马不一样。假设他们都是你的直系亲属，做官都很精明，不用担心会被查，那你是希望身边有个公正廉明、做事不偏不倚、一碗水端平的李达康，还是有个乐善好施、肝胆相照、助人为乐的祁同伟呢？我说的再直白点吧，李达康为的是一方百姓，他没有私心，你也可以说他是爱惜自己的羽毛。总之遇事不会伸手帮你，也就是欧阳靖说的不近人情。而祁同伟同样权势滔天，但他却可以为你服务，权力所向皆为你所向，你想做什么想要什么他都会尽全力帮你，会让你的人生之路一片坦途。那现在又该怎么选呢？我敢说在座的 90% 的人都会选择祁同伟，包括我自己。不是我不相信大家，是不相信人性。而剧中接下来的这段台词就是要教育我们这群人，同时也隐晦地表达出了祁同伟的身世可以共情，但他的做法不能被原谅。现在很多人呢都缺少博爱精神，离得越近的越爱，越远越不爱，重私利轻公义。这前段日子不是有个电视剧，一个贪官对小三有情有义，让无数女性痴爱，就是因为他有情有义，这贪腐的罪孽竟然被原谅了。典型的小女人心态，就像你说的，重私利轻公义。跑题了，再来说说欧阳靖和李达康的感情问题。这30年，欧阳靖回到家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情感无法释放，精神无数寄托，所以就喜欢上了看韩剧，希望自己也能拥有像剧中那样激情又澎湃的爱情故事。而李达康呢，眼里只有工作，在感情分配的天平上倾斜得很厉害，就好像 GDP 才是他的全部，甚至超过了家庭和子女。你知道什么叫同床异梦吧？他的梦就是工作工作疯狂的工作，而我的梦是想找一个我依靠的男人，爱我疼我理解我。这一点两人都没有错。如果说非要让谁迁就谁的话，我个人更倾向于欧阳靖应该理解李达康，不着急解释，后面再着重分析。这时候欧阳靖又提起王大陆，他以为当初选择王大陆的话肯定比现在幸福。其实要不是因为他，我会选择另一个人，可能会拥有另一个人生。你说的这另外一个人是指王大陆吧？可是就算你选择了王大陆，就真的能拥有另外一个人生吗？是不是得不到的永远是最好的呀？这就是欧阳靖的性格缺陷，典型的小女人思想。她对感情太过于理想化，说的难听点就是想得太美了。因为别管是事业有成的王大陆，还是要职在身的李达康，都不希望身边有个像欧阳靖这样的女人。欧阳靖说王大陆比李达康好，只是他的一厢情愿，或者说是对完美另一半的幻想罢了。这两个男人其实有个共同特点，这种特点三言两语不好概括，如果简短的用两个字形容的话，最贴切的词那就是强者。因为王大陆和李达康的出身地位都很高，20多年前就是一方的主官、县长级别的人物，他们的认知和眼界对于欧阳靖这样的女人来说高的不是一星半点。也可以说欧阳靖这种心态只适合小富即安，能搭伙过日子，却做不到在未来布满荆棘的道路上互相搀扶的同路人。他说李达康一心只有工作，无暇顾及家庭。那王大陆从最开始的创业到现在庞大的大陆集团，不也是在全力以赴吗？说这些不是批评像欧阳靖这样比较看重感情的女人，而是说她和李达康和王大陆不在一个层级上，不同频道也就没有共同语言，根本就尿不到一壶去。
别管是李达康还是王大陆，这种人是成大事者，关心的是江山社稷和经济发展，另一半要是帮不上忙，照顾好家庭就行了。但要是摆出娇滴滴的样子玩性格，他们就会非常反感。可能在我们普通人这里会比较受用，女人会撒娇会使小性子，感觉挺可爱的，但李达康这种人肯定是无法接受。相比之下，易学习的妻子就好很多，人家不懂官场不懂职场，但是个贤妻良母，大大咧咧，性格豪爽，如此也能过好一辈子。唯独的缺点就是当丈夫遇到困难的时候帮不上什么忙。那纵观全剧，如果非要选个不仅能知书达理，关键时刻又能充当智囊团的女人，那只有她了，就是被称为完美人妻的高小琴。她的成熟和稳重，别管是跟李达康还是王大陆，那简直是如虎添翼。当然我说的只是高小琴的性格能力和认知方面，并不是她作为反派的那些非法手段。关于这一点，李达康和王大陆是有共识的。欧阳的失败完全在于拒绝成熟，拒绝长大。有些品性在少不更事的少女身上很可爱，在中年妇女身上就有些可悲了，甚至可笑了。我还以为就我一个人这么想呢。哎呀，大陆啊，我真的佩服你，你对欧阳看得很准，还有心情跟他这么周旋。大康啊，这就是你我的不同。对于我们自己的亲人，我们不要太过于苛刻，即使他们的步伐跟不上我们的脚步，我们也不要抛弃他。所以说呀，我不是个好丈夫。我也知道欧阳的内心不够成熟，但是我真的提不起情绪来跟他周旋。李达康不想跟他周旋，换句话说就是懒得跟小屁孩浪费时间，用现在的说辞就是没办法做到向下兼容。因为李达康的思维和高度，欧阳菁垫的脚尖都够不到。欧阳菁的心思只停留在小女人的阶段，李达康不会哄女人，更不想降低姿态迁就对方。而王大陆不一样，这就是你我的不同。对于我们自己的亲人，我们不要太过于苛刻，即使他们的步伐跟不上我们的脚步，我们也不要抛弃他。他会考虑身边这种低端玩家的感受，愿意放缓脚步等待，愿意跟对方一样的傻。其实说白了，这种行为就是大家常说的降维打击。比如我们生活中跟一个人相处的很舒服很自然，心情又莫名其妙的很愉悦，这时候就要注意了，他可能是在向下兼顾你，就像王大陆一样。但李达康恰恰相反，他总是喜欢打高端局，不想跟新手浪费这个时间。他总是要求队友跟上他的节奏，不能拖后腿，因为他在乎的是输赢，并不是游戏体验。我这么解释，肯定喜欢玩组队竞技类游戏的朋友会感同身受。如果你有某个瞬间认为队友太坑带不动，那你就能跟此刻的李达康共情了。所以从这也能看出来，李达康真的跟欧阳菁不合适。达康啊，你的心真是够冷的，从来只想着你自己的工作。我真的愧对他。不过毕竟也是30年的感情，李达康真的能做到跟结发妻子形同陌路吗？接下来就是本期的重点。人人都说李达康和欧阳菁的感情破裂，夫妻关系名存实亡，那他们之间到底有没有感情呢？还有网上说的李达康为了撇清自己才跟妻子离婚，是他辜负了欧阳菁，事实真的如此吗？剧情拉回到两人离婚之前，李达康约欧阳菁在环境优美的水榭台会面，这段我们重新看，注意李达康眼里的光。你找了个好地方。哟，来了。你看这里景色太好了，我都睡着了，快坐。好久没来了吧？是啊，上次还是一片荒地呢。
这是两人曾经到过的地方，之前他们是否在此约会过，剧中并没有提及。李达康约欧阳菁到这里来，是想回忆起过去独属于他们之间的美好记忆。可是欧阳菁这时候非得要提王大陆。我们谈谈我们自己的事好吗？来，喝茶。先不说我们的事，我想跟你说说王大陆的事。我们要注意这时候李达康的态度转变，还有他倒茶的手突然停住的特写，还有听到王大陆的名字他冷哼一声的语气变化。哼，我们离婚还跟王大陆有什么关系吗？你觉得跟王大陆没有关系吗？这些都是在告诉我们，此刻李达康不想听到这个名字。这些因为他的情感变化而导致的神态、肢体和语境的变化，说的直白点就是李达康这时候有点吃醋的意思。他以为欧阳菁说他们的感情破裂是因为王大陆。你忘了王大陆是你的同事了？20年前在金山县，他还是你们的副县长呢，是你的得力助手和朋友。王大陆怎么辞的职？你不记得了？我当然记得，一辈子都不会忘记。其实欧阳菁说的是李达康对不起王大陆，而并非是他们感情中的第三者。在欧阳菁提到王大陆为他背锅的时候，李达康也表达了深深的歉意，不过此刻他不想再提起这个人。这时候李达康只想回忆属于他们两个人的美好记忆，所以说着说着就又绕回来了。我想起来了，当时为了20000块钱，你就是不给我，对不对？跟我又哭又闹，还是易学习书记出面给你做担保，你才把那存折给我。嗯，不说了。可欧阳菁就是撇不开王大陆的话题，他想让李达康帮帮王大陆和大陆集团。李达康听到这，马上就严词拒绝，想用我的私权给商人开绿灯，想都别想。我们马上就要分手了。能不能给我一次报答王大陆的机会？别管这时候李达康是否怕引火烧身，还是真的坚持底线，他这样做原则上没错，结果把欧阳菁给气跑了，还说了一番非常伤人的话。这个话题我们不要再提了好吗？李达康，你太没人情了，你会孤独一辈子的。要不是王大陆劝我，才不跟你离婚呢，你好自为之吗？李达康生气是因为什么？单凭欧阳菁说他无情无义吗？不仅仅是这么简单，可能里面还有感情纠葛。毕竟李达康选在这里见面是很用心的，结果两人没聊什么私人话题，欧阳菁每句话都离不开王大陆。而现在王大陆和欧阳菁的关系也比较暧昧，他们曾经还单独在别墅内喝酒呢。此刻李达康生气真的就有点吃醋的意思。可能我这样说有的小伙伴会认为比较牵强，别着急，等我说完咱再回头看看这段，你就会理解很多。之后李达康跟王大陆打电话，我们来提取关键信息。大陆啊，也许我们之间有些误会，我可能在无意之中伤害了你。哎，我刚才算了一下啊，从金山你辞职20多年了，你还一件事情都没有求过我，只是在光明峰项目上。李达康接下来的话才是重点，结果被王大陆打断了，还说20多年了，你还一次都没求过我。李书记，光明峰的开发太不公平了。其实这时候李达康为了表达歉意，也为了弥补20多年前王大陆替他顶雷，就已经准备好了为王大陆开绿灯，只是后面的话没说出来，我们再重新看一遍。只是在光明峰项目上。李书记，王大陆是希望李达康利用私权为他谋利吗？当然不是，王大陆不是这样的人，他只希望得到一个公平的待遇。我让欧阳找你是想希望得到一个公平的待遇。你主持的光明峰工程并不光明。不过这里面有个问题值得思考，如果王大陆真的在光明峰项目上拿了地，而且是在李达康的授意下，这对于李达康来说就非常危险。幸亏王大陆不是这个意思，所以这件事也就没有下文了。最后兄弟俩在谈话中都很有诚意，也就从这之后两人和解。
我们回过头来看，李达康为什么要冒险为大陆集团开绿灯呢？之前王大陆替他顶雷想报恩，这是一方面，不过这时候的态度转变主要还是因为妻子欧阳晶，还有他说的这句话：我们马上就要分手了，能不能给我一次报答王大陆的机会？李达康明明深知他手里的权力有多大，也知道利用这种权力的后果会是什么，可妻子一而再再而三的要求用私权帮助身边的人，李达康拒绝了20年，也狠心了20年，所以导致两人也吵了20年，最后两人要分手了，妻子就这一个要求，李达康再不答应真就不近人情了，可他还是断然拒绝，之后妻子愤然离去，独留他陷入沉思，他此刻到底想了什么我们谁都不知道，但最后还是对王大陆说了这句：你还没求过我呢。意思就是现在你只要开口，我能做到的肯定会帮你，可人家王大陆并不是这个意思。你怕我把你拉下水，我还怕你连累我呢。现在一个高官倒台，多少个商人陪绑啊，这些年我见得多了。大陆，我错了。所以李达康是为了政治前途不在乎夫妻感情的人吗？他是那个为了自保而六亲不认的官吗？从这一点来看好像又不是。肯定有小伙伴认为单从这一件事来看，替李达康洗白好像太牵强了。那我们接着往下看。这件事告一段落之后，王大陆顺便提了有检察院的人去过欧阳靖的银行，这就让嗅觉敏感的李达康马上警觉起来，就凭他的政治觉悟很容易就能想到出事了。今天下午省检察院的两个人到欧阳他们银行去了。第二天，欧阳靖想买几件衣服出国，结账的时候发现钱不够，一件衣服竟然花了近20000块。女士，您此次一共消费16800，这个是您的卡数号。纽扣是金子做的还是毛线金子做的？虽说欧阳靖这种人追求的是有品质的生活，但有品质的生活也不需要这么贵吧。哎，这不就对上了吗？有品质的生活不需要那么贵。要说咱老爷们选衣服还得是马登工装，人家的理念就是有品质还不贵。现在赶上双11，马登终于迎来了降价，不仅单品打折，还有跨店满减，每满200立减30。话说之前一毛都不便宜，这回如果想入手可是最佳时期，性价比直接拉满。如果有选择恐京东的小伙伴，那就直接抄我的购物车吧，他们家的爆款我都买过，老粉都知道他家的衣服我之前合作过一次，不好是不会推荐的。那这第一件肯定是过冬必备羽绒服，这是一款休闲立领羽绒服，线条简洁利落，配的是3种久看不厌的经典色系，它具备4层锁绒工艺，稳固耐穿，不易跑绒，再有4+级防脱水性能，水滴不易沾湿布面。重点的是它还升级了大多90%的白鸭绒填充。说个冷知识，羽绒服里填充的绒朵越大，衣服就越轻，但保暖会加倍。第二件重磅雪尼尔卫衣，秋冬季节的打底神器，绒面饱满的雪尼尔面料，视觉立体，持久穿依旧有型。400克每平米的面料密度，首先保证的就是手感厚实，体感暖和。而且此面料采用的是欧绒面，穿起来不起球，不扎肉，不变形，不臃肿，更具备抗皱的特性。现在有低饱和3色系可选，不挑风格，随意搭配。第三件密歇根帆布夹克，经典翻领，直筒版型，5颗纽扣门禁，4个标志性贴带，以及 working class 独有的硬朗气息，随便搭上一条牛仔裤就能穿出既帅气又不缺乏刚毅的独特男人味。除了这三件，马登的其他衣服也都诚意满满，现在买啥都是超高的性价比。前段时间我们合作的时候，我也买过他们家的 MA1 夹克、牛仔裤等等，质量真的非常不错，所以有需要的朋友可以从置顶评论区的链接支持一下。好了，我们继续。1分钟之前被刷走了5032元，我们监控的人员已经得到信息了。林华华，赶紧去名品商场，看到目标人物立刻把他带到局里来。欧阳靖刷卡的时候因为钱不够，无意间就用到了受贿的这张。侯亮平在系统上查到，马上就派人去商场围堵。等欧阳靖察觉到，第一时间想到的就是回去跟李达康离婚。李达康，你赶快回家来，我离婚协议书已经写好了，你签个字就行了，我马上要去机场。为什么这时候他非得让李达康来呢？有2种解读，一种是因为他知道检察院不敢到省委常委的家里去抓人，也可以说他是想最后一次利用李达康手里的权力，可20年来一直都是被拒绝，这次他即使回去心里肯定也没底，不敢确定李达康会不会帮他。第二种解读就是不想拖累李达康，如果这次能顺利出到美国，但没跟李达康离婚的话，李达康就
成了裸官，就要被迫辞掉官职。那李达康这大半辈子的心血都将毁于一旦，也有种可能上述两种解读同时存在。他既想让李达康送他去机场，同时跟他离婚，不让他在事后受到牵连。李达康接到通知后马上心领神会，说立刻就赶回去，同时路上打电话给民政局的局长，让对方派人上门办理离婚手续。虽然这只是件微不足道的小事，但其实李达康也是在利用私权，因为离婚只是个人事件，不能说是公干，打电话让工作人员上门服务老百姓，想都别想，说白了还是权力的作用。可是全剧从头到尾，李达康都没有动用私权为自己做过什么，这是第一次也是唯一的一次。因为他在汉东省狠抓 GTP 得罪过不少人，必须要处处小心，不能让别人抓到把柄。就连易学习当初也说李达康做事非常谨慎，那为什么他要这么冒险呢？因为工作力度大，得罪的人肯定不少，为人处事特别小心谨慎，总怕人家挑他的毛病。可能有人会说，这里是市委宿舍，怕什么？荆州市谁还敢动李达康不成？不能这样盲目自信，尤其是在鱼龙混杂的汉东省，有的人凭几张照片就敢大做文章。所以李达康这么做怎么都不符合他心思缜密又谨小慎微的人设。既然这样做了，合理的解释只有一个，那就是他想保欧阳靖。你送我去机场吧。如果无法保证其脱罪，也要保证他上飞机。不过这么做有个非常重要的前提，那就是他还不知道有个空降的侯亮平，也不知道他是中央下派的尚方宝剑。有了这个前提，站在李达康的立场上想这件事就会豁然开朗。这时候他如果想带妻子走，也只有手握兵权的省公安厅一把手祁同伟和荆州市的公安局局长赵东来敢拦截。可李达康手里握有祁厅长上位的重要一票，祁同伟巴结李达康还来不及，根本不可能做出这么大逆不道的事。我们要做的就是不能有任何的态度，静观其变。你要知道，李达康书记的政治智慧，那不是什么人可以轻易的去匹敌的。相比之下，赵东来更加正直，更应该会秉公执法。可后来我们都知道，当李达康问他的时候，他支支吾吾的说可能吧，其实也不敢。也许会，也许你不会。那这里不禁要问，李达康那么爱惜自己的羽毛，处处小心谨慎的人，为什么非要冒此风险呢？唯一的解释就是弥补，或者说是祭奠这死去的爱情。我没有给你你想要的生活，真的是对不起。其实我不是故意的，你了解我，我这个人除了工作，在生活方面是一个很无趣的人。你的世界和我想要的生活完全是两回事，我也不是你心目中理想的女人。我们已经分开了，今天你把我送走了，一切也就结束了。他知道妻子欧阳靖一直想要那种轰轰烈烈的爱情，他梦了一辈子都想成为偶像剧里的女主角，可惜李达康给不了。现在生死诀别，也就算是最后一次机会，欧阳靖再次渴望成为李达康想要保护的那个小女人，这回他答应了。只是这些感情必须全放在心底，不能明说，因为李达康必须要保证自己完全不知道妻子有问题，才能在事后顺利脱身。欧阳靖呢也一直在保护李达康，让他知道的越少越好。当对方问起检察院是否去过银行的时候，欧阳靖赶紧岔开话题。省检察院的人找你了？是部分企业贷款的事儿。哎，王大陆说你给他打电话了，说向他道歉了。离机场越近就会越伤感，这时候的两个人都挺奇怪的，吵了大半辈子也闹了大半辈子，如今终于没有名分了，即将形同陌路，却又更加珍惜彼此，更加为对方着想。所以爱情呢，真是让人琢磨不透。以后恐怕我也不会听你说官话了，达康。两人短暂的温存后来到高速路口，谁也没想到胆大包天的侯亮平就排兵布阵的等着呢。不过侯亮平也不傻，他知道自己没有权利拦省委常委的车，也能想明白李达康为了政治前途不可能跟他对着干。可无论如何，这种官斗的戏码还是不要暴露在大庭广众之下比较好。就好比我们现实中只能看到警察抓匪徒的现场，几乎见不到如此大张旗鼓抓腐败的势力，就是怕影响不好，损坏了党的伟大形象。可侯亮平这时候再不拦，真就让欧阳靖给跑了。
我们只是依法传唤欧阳菁。万一李达康不让呢？秦城将军怎么办？你觉得可能吗？李达康是政治家，会顾及自己的政治影响。我相信他不会在这种场合和我僵持。他就算想捞他老婆，也会在幕后做工作，绝不会和我硬着干。我想，他连车都不会下。万一，我说万一啊，他跟你一样邪性呢？那我就打电话向沙瑞金书记报告。要不咱们现在就报告吧。现在别再提电话的事，我不希望丁义珍的事情再发生。我一定会把欧阳菁拦在国门之内的，出了事情我负责。车被拦截，传唤令也亮了出来，看来欧阳菁今天必须要被带走。不过胡亮平在整个抓捕过程中都有意的避开关于李达康的话题，就是怕越圈。是吗？如果李达康书记在车上的话，麻烦你通报一下，我们是在例行公事。这些李达康都看在眼里，就在汉东省那么复杂的政治环境下，李达康作为如此精明的高官，不可能想不到检察院已经掌握了有力证据。此刻即使大权在握，好像也已经无力回天了。但是就算如此，他还是想保欧阳菁。注意此时李达康的微妙动作和转瞬即逝的神态变化。这回李达康真不是为了明哲保身，也不是想撇清所有的嫌疑，他现在的行为完全是出于这20多年的感情。此刻他考虑到了自己的政治生涯，不然伸出去的手不可能再缩回来。可由此我们也能看出，如此爱惜自己羽毛的政客竟然也会有冲冠一怒为红颜的壮举。他内心深处可能也有一丝悸动，也可能有一种声音在呐喊，什么名利，什么江山社稷，通通都可以不要，就为了爱情疯狂一回，管他有什么后果。可这种想法也只是灵光一闪，毕竟现实就摆在那里，没有必要像个孩子似的过于感情用事。如果再把自己搭进去，他们的女儿该怎么办？不过即使李达康最后收回了要挽留的手，可此时的欧阳菁已经非常感动了。这李达康第一次为了自己愿意跟天下人作对，早已心满意足，不再奢求能躲过这一劫。他迟疑后还是毅然决然地下车接受检察院的传唤。接下来就是李达康侯亮平的第一次见面，也是全剧唯一一次。就是在这种剑拔弩张的场合下，两人谁都没有说话，只是双目对视，却体现出了正邪势不两立的紧张局面。侯亮平眉头紧皱，面露正义之色，不卑不亢，不惊不喜，正义凛然地站在那里。而李达康这时候竟然会落下车窗，给了侯亮平一个大有深意的眼神，这眼神中包含了冷酷、无情、嚣张、霸气侧漏，让人不禁后背发凉，不敢直视。如果感受不到，我们再来回顾下刚才的情景。侯亮平这么做就相当于从李达康的怀里把他心爱的女人抢走了，这种夺妻之恨谁能忍得了？说得夸张点，此仇不共戴天，此仇不报非君子。那么现在你能理解为什么李达康要露出这种想杀人的眼神了吧？所以在此剧的第二部中，李达康必须要跟侯亮平有对手戏，而且还是要正面的激烈交锋，不然无法解释为什么李达康又把全剧中最犀利的眼神给了不畏强权的侯亮平。这就相当于挖了一个坑，等待第二季的时候再填。可没想到的是，这第一部就如此火爆，同时也给社会造成了不小的影响，导致这第二部遥遥无期了。这李达康果然没有下车，可我没想到他会摇下车窗，给了我一个明确的警告。你知道是警告就好。你的人把欧阳菁从我的车上抓走了，警车一直追到高速路上，在高速路口设法拦截，就像美国大片。现在我们回过头再评价下李达康，都说他不近人情，是个无趣的工作狂，可就看这惊心动魄的护妻桥段，他是没有感情吗？他是为了保全自己才逼妻子离婚的吗？而我看到的是恰恰相反，为了心爱的女人，他就差点与全世界为敌了。这种气魄和为爱疯狂的举动，是一个没有感情不讲情面的政客所具备的吗？上期我们说在官场上，他为了把自己宰干净，早期出卖了一学习，后来又让孙连成背锅，算是各种踩的同僚当垫脚石上位，由此几乎所有人都骂他无情无义。可笑的是，就这么一号人物，到最后却唯独没有辜负了爱情。我真的愧对他，所以后来欧阳菁才说这次护送是最令他感动的地方。你们知道我跟李达康结婚20多年了，最让我感动的是什么吗？
什么？就是这次离婚。为什么？他答应了我所有的要求，把能给我的都给我了，包括他用专车送你去机场。对，其实我当时知道他挺为难的，但是他还是送我到机场了。以后别再说李达康是个没有感情的政治疯子了，其实李达康更像是颗多情的种子，只是自欺欺人的不愿意开罢了。以前天天吵，现在想吵没得吵了。好了，总结下吧，李达康冒着这么大的风险送欧阳菁去机场，从这一点就能看出两人不是大家说的感情破裂名存实亡，实际上他们对彼此的爱情深似海。李达康也没有大家所说的那么无情无义，起码最后没有让陪伴了自己20多年的妻子失望。之前我们看到李达康在官场上可以狠心地踩着所有人上位，权谋和政治手段那么高的一个政客，如今当面对爱情的时候还是心软了。此刻的李达康惆怅如乌云，心碎如刀割。吃饭了。怎么又吃饭啊？7点了，你不饿呀？又想嫂子了？后天，后天是你的生日。要不，我明天去买个蛋糕，给他送去。你审查期间你不让送，算了啊。好了，顺便说个冷知识吧，剧中李达康和欧阳菁的扮演者在现实中是真正的夫妻，两人感情很好，而且他们的孩子真的在美国读书，虽然演的是剧中角色，好像也是他们自己。上期我们分析孙天成的时候把李达康贬得体无完肤，可能会让很多小伙伴痛恨李达康，其实那些都是权谋而已，属于正常的官场博弈。俗话说，官场就是没有硝烟的战场，我们不能因为孙天成被牺牲掉了就记恨李达康的卑鄙手段，小孩打着玩还难免受伤呢，何况是你死我活的官场内斗。而且李达康本来就是反派角色，只不过是跟祁同伟一样虽为反派，但也是个有血有肉的人物罢了。好了，本期就到这里吧，觉得视频还行记得帮忙给点个赞，如果能给个三连那就更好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